夏小宁啊，刚刚吃饭的时候，我听姑姑说，你们家10年前遭遇了一场车祸啊。啊，是10年前的今天吗？对。在什么地方啊？去地质公园那条路上。那天是我生日，好不容易等到我爸有时间带我去奶奶家，可没想到路上。那天晚上很冷，他就一直拉着我的手，鼓励我活下去，还给我唱生日歌。其实，你今天唱的生日歌有点特别。那我就先走了，你先回去吧。你先回去吧。你先回去吧。你先走吧，等你上车了我再回去。那等我上了车之后，你就回去。等一下，先别转身。能不能让我抱一会儿？今天是我最难过的一天，但也是我最开心的一天。以往每年的今天，我都会自己待着，但今天我过了10年来第一个生日。谢谢你陪在我身边。喋喋不休的梦，粉红色玫瑰戴安娜，心跳像青草。该说谢谢的人应该是我。谢谢你，让我感受到了家的温暖。你知道吗？我已经有10年没有感受过这样的气氛了，感觉很温馨，很怀念。你笑着说你好。你真的对痛觉不敏感吗？就是10年前那场车祸留下的后遗症。老板，我会努力天天快乐的。